What are you doing? Is that fun? Yeah. It can help you focus.周六的渔人码头，当然天气非常好。天气好之余呢，人就特别多。然后今天呢，又正好是最好的时节的这个斑点虾的时间。今天呢是大温地区的斑点虾节，然后渔人码头呢本来也是说很多的渔船会把一些新鲜的海鲜拿到这边来卖，所以你会看到那边很多人在排队，有好几只渔船，有好几队的人都在等那几只渔船的这个新鲜的斑点虾到港。那艾莉呢是带着泰达在那儿等一支队伍，等他们的斑点虾到港。另外呢，2支队伍也在排队，那边有很多人在买。那渔人码头呢离我们家很近，也算是 BC 省列治文这附近最有名的观光地点之一了。当然景色也非常好，一个非常古老的上百年历史的小镇子。天气好，大家都出来晒太阳了。Daddy, wait. Snow cone. This? Yeah. Well, we're going to the toy store. Well. It's going to close very soon if we don't go there. Okay. 娜娜对这种排队买食物比较的没感觉，所以我带她去她最爱的玩具店。这个玩具店是 Stevenston 比较大的一个玩具店。This one? Can you buy me the Playmobil castle on my 7th birthday? Please, Daddy, I beg you. I beg you. Which one? Point it. I beg you. That one. The one on the right. I mean, the one on the left. Wow. Can I have it on my 7th birthday, please? Yes. Oh. 艾莉在这排了半天呢，她带娃比较待不住了，就让我接着她排。虾在前边，我也不知道多少钱一磅今天。4 pounds. Thank you. Next. 2 pounds. 2 pounds. Wow. 买了4磅，大概今天大小是这样，跟我去年买的，我觉得大小还可以，差不多，应该也是现在最好的购买斑点虾的季节了。然后20块钱1磅，所以比去年好像要贵一点儿，但价格也贵，去年好，就差不多这价。去年我记得16到18左右。好了。他们肯定好奇我又从哪拿到了这个国产的好物品啊！之前去你家的时候，开的还没出生。进来，你这边不待几天了？待得很短。在楼上18号走。锁车了吗？走了。那今天刚才呢是在温哥华的一位朋友，然后他20出头的岁数，年轻人，他选择在这边上完学之后，还是回到了国内在北京去上班去了。其实有很多的人会来到温哥华，很多人呢会在温哥华待一段时间之后想办法留下来，还有很多的人呢在了解完温哥华之后，可能会选择再回去回到国内。当然，这个有一个专门的词叫回流等等之类的。当然，这是我很好的一个朋友，这个朋友呢给我带了一些从祖国送过来的物资，比如说一些贴膜呀，一些手机的数据线啊，和一些 NDS 的配件。但这次主要我拜托这位朋友给我带的呢是它这个
中国著名品牌小米品牌的对讲机。那我们经常有时候会出去玩，有2个对讲机呢，这样分2个车分车走的时候可以对讲一下，或者在外边hiking 的时候，在山上的时候，2个人有2个对讲机可以相互讲一下话。当然，这个今天就没有时间给大家做 review 了，回头用视频的方式再跟大家分享。今天呢是一个周末，那一会儿呢我们会去周末一个地方杀死一下半天的时间。另外呢，今天买的东西还有一个这个因为我上次在纽约的时候把我的6300拍 Vlog 相机的相机盖给弄丢了，重新找了一个。我们所住这地儿呢叫列治文，然后在我们南边这个地儿叫 Delta 三角洲。三角洲这个地方呢，可能是没有特别多好玩的地方，但是其实也是有了。像我们现在开车经过这个地儿叫 Ladner 是一个比较有历史的小镇子。我们去这个鸟公园呢，就会经过这个 Ladner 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呢也靠水，然后也有一些比较漂亮的老房子。然后到一些天气好的时候，小镇子里边有各种各样的活动。其实你不住列治文的话，住在 Ladner 也是不错的一个地方。我有朋友就住这儿。然后再往前走的话，这有一个小 market 卖花的，很漂亮。然后再往前走的话呢，我们会，你这个谷歌地图好贫呐！三角洲会经过一些农场一些，你开车忒小心了，哇！太贫了，真的，这谷歌地图太贫了。这种情况呢，这个自行车跟你是几乎是同等的路权，我们又没法并到左边道超过去，所以就只能慢慢悠悠在后边等到有机会呢再给他们让过去。所以这就是加拿大开车你会遇到的。这么着绕到左边才能过去。你像左边这些呢，在河上边就有一些叫做 floating house 或者 boat house。floating house， 他们这房子就建在水上水波一晃，它房子也会晃的这种。我们又开到了这辆自行车的后边。这个桥你看它是一个非常窄1个车宽度的桥，所以两边过车呢是你过完了我过，我过完了你过。你像我们过来的时候，这边就有4辆车在桥这头等着，我们过完了，他们就会过到桥那头。过完这个桥，我们就离目的地比较近了，大概还有4.7公里就到了。现在我们已经到这个公园的入口了。我在路边刚才就看见一只得我半只手臂这么长的一只老鹰，就站在离我们车大概3、4米的树上，所以已经进入到这个鸟类的公园了。你瞅这俩。No chasing the ducks, please. 今天天气可能太好了，来的人不少啊，车是比我们来的之前几次停的都要满，人满为患，车满为患，至少在停车场是这样的。那这个地方的门票非常的便宜，一个人可能就几块钱加币那样。我们还没进去，但是这边四季交替，你会发现以前来的那些之前来的那些鹅呢，都已经又培育后代了啊，成家
养家糊口了。像这2只鹅呢，下边就已经跟了2、3只小鹅，在跟它们晒太阳。那边那一家子呢，也是带了好多小鹅在一起，在水边游泳。这个地方，如果你想找得到，在地图上找到的话，你可以看这个。Has 3 children and 3 adults. You need a map? No, but I need some bird food. Is that for the small birds? No, it's only duck stuff at this time of year. In the winter, we have the sunflowers. Okay, I see. And then just remember 5 o'clock, that's when the main gate locks. So back Okay, before so we 5. need to come out before that? Yeah. I see. Thank you. Yeah, bye. 拿好了，娜娜已经拿好了，走吧。分给你们鸟食。Can you help me open? Not right now. Very easy, just open here. 这边呢非常的便宜，大人是5块钱一张票，2岁以上的小孩是2块钱、3块钱一张票。然后呢还会有1块钱1包的鸟的食物卖。这个1块钱1包的鸟的食物是最重要的。你有它了，这些鸟就更容易跟你近距离的亲密接触一下。然后你看这边已经有一只鸟在吃。这些动物就更有机会跟你近距离的接触，甚至跑到你的手掌上来吃你给的食物。但是这个季节不一样，像现在我们5月份来呢，它只有1种鸟的食物卖给你，就是喂那些鸭子的食物。但如果你在别的季节来呢，还会有另外一种食物，那种食物呢是除了鸭子爱吃之外，这个天上树上飞的那些小鸟，就比你手掌小的那种小鸟，它也会飞到你这儿来吃你的手上的食物。我们先往里走走看看，看看今天会遇到哪些鸟类。Like 1,100 guys. Oh, I forgot. But this is my friend Lynette, and we. Hello, Lynette. Hi, just a camera. And thank you because this looks so what? 这个季节的很多的小的鸟在我们的前面非常近的距离吃一些东西。那我今天除了带 GoPro 来配 Vlog 的配置之外呢，我还带了一个6300加一个70200的头，可以拉近距拍一些视频，在今天的 Vlog 里边跟大家接下来放一些鸟的拍摄下来的视频看一下。
较多。那这样一只类似白鹭的长腿的动物呢，就显得比较稀奇。跟它的距离这么近，它就慢慢悠悠的走。所以我现在从它边上走过去，好像也跟我保持一定的距离，没有很怕我的样子。那边那棵树呢，上面挂了一个给蜂鸟喂食的喂食器，里面接了一些蜂鸟可能会被吸引过来喝水的一个饮水器。那我把我那个相机呢架在了拍摄得到它的位置，然后用手机遥控呢取景是这样的：蜂鸟飞入到这个画面以内呢，我可以把它录下来。刚刚我过来的时候呢，是有一只蜂鸟正在喝水的，但是等我架设好相机呢，它就飞走了。所以我现在只能做一件事儿，就是保持一点距离，在这等待，都有可能。看看今天的运气怎么样。刚才有一只蜂鸟在我等待大概1分多钟的时候，跑到这个饮水器的大概10公分的位置，在那儿像无人机一样悬停在那里。但是呢，不知道为什么它又飞快地飞走了，所以我只能继续等。一般来讲，这个蜂鸟会非常的警惕，它一般是会在这棵树的附近盘旋和观察许久，最后才会下到这个饮水器这块过来喝水。蜂鸟还没等来，蜜蜂啊、蜻蜓啊都来过了。蜂鸟到底来不来啊？等了大概10来分钟，也没有等到。世上无难事，只要肯放弃，放弃吧。正要走，我看见有2只蜂鸟盘旋在旁边，似乎有可能下来喝点水。好了，咱们上车准备走了。还不错，我跟他等了15分钟，蜂鸟就不搭理我。最后你打一电话，你说我们要走了，蜂鸟赶紧下来让我拍2张照片走了。我都已经放弃了。